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我的 YouTube channel。今天我做的是 mukbang， 然后我吃的是这3款蛋糕，非常特别的蛋糕，因为这个是我弟弟亲手做的。第一款蛋糕是这样子的，你们看得到吗？它有3层，对。然后第一层上面这个是，我不知道是什么，我 try 一下。应该是 Coco Crunch 之类的。你看，好浓好厚哦。chocolate， 然后看。chocolate， 然后这个是什么 layer 我也不知道，然后 chocolate， 然后又是 chocolate layer。这个 sponge， 它是 yellow sponge，I guess is yellow， 或者是 white sponge。这个中间 taro， 而且是 fresh taro。taro 是什么？芋头，很好吃的芋头。这我已经吃过了，把它是 Swiss roll 的做法，这个是蛋糕做法。OK， 我吃饱了，然后大致上都是 OK， 味道还不错。除了第一个那个它的 Coco Crunch 有一点点老去了，不是有一点点，是完全老去了。那剩下的都非常好吃，给个赞。喜欢我影片的人呢，就点个赞，在下面点个赞，或者是说你们可以 comment 一下，然后我可以 try 一下吃一些什么新的东西呀。然后记得 subscribe。爱你们哦。